后来继续来到苗栗的东路乡，当地传统的风俗，中原普渡法会结束了后，庙司就会大放送，甲普渡的贡品免费送予民众提转去食平安。每一年拢有真侪民众来抢贡品。今年718道大约1万盘的贡品，竟然伫35秒内全部抢了了。 当大家倒啊摆到满，有面有饼有水果，这民众拢徛几排，每一个人手已经有准备满布袋啊，甲大本数袋啊，就是要等即刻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庙方人员一话声落，大家动作非常紧，赶紧将这倒顶的物件拢扫入去袋啊。工作人员嘛斗3工，甲拜拜的物件拢向外走，民众看到物件杀过来，赶紧摕。 718道1万盘的贡品，35秒拢摕了，创新6年来纪录。满意吗？做了，满意吗？满意。啊，你这么多吃得完吗？分给人啊。规单拢是遮尔热闹，今年还阁有外籍义工嘛组队来抢。很多吗？很多啊。 这是苗栗县东路乡在地公庙所举办的普渡法会，普渡完的贡品拢会开放予民众免费提回去厝食，有食平安保平安的含义，愈来愈侪人参加，就连外籍义工嘛来斗热闹，嘛互普渡法会抢贡品，渐渐演变成每当中元节拢会进行的特殊活动。